Hello， 小朋友们好！今天给小朋友们带来2枚奥特勋章，分别是罗素奥特曼和泰罗奥特曼。这2枚勋章可以融合形成罗素奥特曼的烈火形态。这里还有3张星辰版的卡片，烈火形态的罗素。必杀技是烈火爆球机，攻击153000，防御151000。下面我们赶快来听听它的音效和必杀技吧。再来听听他的必杀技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罗素奥特曼烈火形态的音效和必杀技就展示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评论哦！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